今天我们这个下雨啊，也没什么事。这个鸭子生病了，你看，今天把它给吃了，不能怪我啊，学也不争气的，我直接放血，血不要了。比较残忍哈，你不要看过来。把血放了，现在再烧水，等一下就把它拔毛。你看这次还长了，它窝里掏呀的吗？现在雨停了，这个水还没开呀，先把配料准备好。没买什么配料，就生姜、大蒜、辣椒，给它红烧了。呼呼呼呼呼，好烫。鸭子的内脏还有头啊，都没要。这个头好多毛，拔不掉。生了病的鸭子，内脏不敢吃。这个鸭子吃玉米长大的，这皮肤都是黄色的。鸭子差不多4斤多，生病了，饿瘦了。就跟我俩老表两个人，一人吃个腿呀、啊，犒劳一下自己。还得烤了，先给它煸烤一下。这鸭子不油啊，很期待这碗鸭子。放啤酒下去，这个啤酒还是上次跟我堂哥来这里吃烧烤剩下的。收干一点汤汁就可以吃了。现在肚子在咕咕叫，现在可以了，可以出锅了。好香。今天终于是算吃了顿好的，来，大腿，腿，一人吃个腿，来，哎，我的腿嘞，你的腿呀、啊？我在这里，开吃，好饿，香吧，来你摸，烂了没？好辣，好烫，慢点慢点，进去吃碗热豆腐，是有点辣哈，老表，这鸭不卖吧，咱们就吃掉。我从来都没说卖。鸭都吃掉。一天吃一只。这鸭子
卖掉了太可惜了。这毛好像没搞干净了呗。妈，你怎么办的？好意思说？好烫。哟，下雨了。又开始下雨。你咋不来了？